老板，为什么客人都说我们家的价格比较贵？我们家的价格比较贵，差别在于说服务，再来就是我们是有信誉、有商誉的好店家。那一天有个客人，我们师傅走之后，他传一张照片跟我说，老板，我们家的马桶盖坏掉了，是我们师傅弄的，意思是这样。我马上打给师傅，问师傅说，你有用马桶盖吗？他就说没有啊，我只是把马桶盖轻轻放下而已啊。接下来你看我怎么处理。我买一个新的马桶盖，直接还给客人，你会觉得我在演，对不对？这个真的是坏掉的，我已经换好了。这是什么？我是谁？原北马桶盖。这个就是价值。在处理客诉的时候，我们用什么态度去处理这个客户的问题？马桶盖真的我们弄坏了吗？不确定，但我肯负责，这就是我们贵的原因。所以你可以放心的找我们去服务。针对你冷气或者是我们施工的品项有任何问题，我们绝对是良心商家，绝对负责。